小妹多受欺负咯，我望你平安，满心的创伤。我是哈，这是小五花，小妹是青苗，无吞红土，八肚子一只大，哪能将是途中是乌的是海里呢？你讲这是什么言语？什么可能言谈？你那个东西，你肯定骗是走位的啦！究竟花人不见，我知影，毕竟是你这个做大官的，包庇你的小妹。